每一天，牧师甲你做伙祈祷。今仔日是8月25，诗篇61篇1节到20节安尼讲：上帝啊，求你听我的求救，暗耳孔听我的祈祷。我心失志的时，要对地的尽头求救你，求你带我到比我较悬的石盘，三角来祈祷。带阮到比阮较悬的石盘的天父，阮感谢你，主啊！你的名永远坚固，受尊最大。主啊！你做阮的坚固的石盘。你做拯救阮的避难所，因为你捌做阮逃闪的所在，做阮坚固的台，来脱离对敌。主啊！你的手要常常甲阮伫地。你的手骨也要坚固阮，主啊！你的名是阮所坚信甲倚靠的，阮要秘伫你的内面，就通得到安稳。主啊！当患难临到，当重担逼压的时，求你听阮的求救，阿罗听阮的祈祷。主啊！阮心失志的时，要对地极尽头求救你，求你带阮到比阮较悬的石盘。祈祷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们。耶稣听你，赐你平安。